你以为肥胖只会长肚子吗？错，有研究指出，连我们的舌根也会囤积脂肪。有一些研究报告指出，BMI 越高的人，舌根囤积脂肪的比例越高，这会让我们的舌头变肥大，容易堵住呼吸道，造成打呼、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。那当你的睡眠变差，代谢就变差，然后荷尔蒙也变得比较失调，那结果就是你会越睡越累，越容易肥胖，舌头越容易大，形成了恶性循环。而更特别的是，舌头它并不是孤立的，而是跟深前线筋膜是连接在一起的。上一支影片有讲过，照顾好你的舌头跟你的深前线，就会影响到你的颜值高低。当这一条筋膜线的张力不足，我们的舌头更容易往后坠，加重它的呼吸问题。所以锻炼舌头跟你的深前线筋膜，不只会让你的颜值提高，也会让你变得更健康，呼吸更顺畅。一条筋膜线决定了你的外在颜值，也决定了你的内在健康，所以好好照顾你的舌头跟你的深前线，它就会好好的回馈你。